很快的就会散发出来了。同时呢，酒跟空气有这样子充分的混合了以后，那它也会氧化掉呢，在酒中有一个单宁的成分。哦，其实都是因为叶葵啦，哈，皮上面来的。所以一旦单宁被氧化掉了以后啊，那我们等一下再喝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哎，不靠刷嘴哦，哦，会更柔和，更好喝一些了啊。嗯，那至于在还没有品酒之前呢，我们要怎么样来评断一下这个酒的等级呢？那有一个很简单的方式哦，那我们可以把杯子哈，对准灯光来看一下喽。哦，好漂亮。哎，我们有没有看到哦，在杯身上呢有这样子一条一条流下来的现象？好，那以酒的专业术语来说呢，我们就叫它挂杯哦，或是英文哎也称它叫做 lakes 或 tears， 像个眼泪哦，这样子慢慢流下来的。那对，泪角酒角，像欧洲他们会称酒角或是酒泪。那这个挂杯哦，它所代表的意义呢，就是说这个酒呢，它的浓度越高哦，水分少，尤其啦哦，品质越好的酒呢，它的挂杯也就会越明显哦。